回头！哎呀，哎呀，把你俩吓死我了！快上！许东，没完了是吧？啊，肘子都喂狗了呗？刘小天，下来，我按条一百个。你不是不让我动吗？我不动了。肘子做有点腻啊，故意让我们上火，看来是没安好心啊。我看你俩是没有良心，我给你俩好心做的肘子。哎呀呀，行了，别闹了，我做不了蛙跳，你做完腿不行，明儿打不了水了，打不了水我可做不了饭啊。闭嘴！做不了饭你俩饿死。那么多废话，你轻点，行了。什么水是你打的啊？那不都老郭打的吗？行了，下来。行了，行了。哎呀，你俩完了，干啥呀，天哥？扶我一把，扶我一把。自己跳。哎呀，行了，这没人了，咱一家三口破云天重聚首，来个拥抱走一走吧。哎，干干啥？行了，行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干啥呀你俩？离我俩远点啊，吓死人了，以为你人体鬼雷呢。我哪来鬼雷呀？哎，大哥，我没有，真没有啊。小江，现在是战时，等演习结束才能叙旧。李玲，你呀，现在可是俘虏，我俩还在审你呢。我把你俩当兄弟，你俩竟然想审我？怎么着？走！住了，还有一颗烟雾弹，扔出去，拖延点时间。好，甩掉他们，下面的河口集合。这好像故意折断的呀，黑兵